大亮点就是裸视3D 沉浸式体验、AR 扩增实境以及那个 AI 沉浸式体验，还有3D 的地贴，这些都是着重在视觉的效果。我们希望让大家来玩的时候能够因为这些视觉的特效，然后会想要做拍照，然后或者录影，然后再上传到个人的社群媒体，来达到一个扩散的一个效果。这个科艺之旅当中，我们设计了很多首次在台南出现的裸视3D 的这个视觉效果。除了用昆山这个地名去延伸出这个大禹的祝福这一个主秀之外，另外我们还运用了台南的这400年来著名的一些古迹，做成一个古迹的列车，然后带大家遨游这400年。还有大家最怀旧的，就是比如说台南小时候大家在玩的童玩，比如说这些打弹珠啊、俄罗斯方块啊、铃鼓啊、小鸭啊，我们把这些玩具跟童玩融合在我们的裸视3D 里面。在我们的沉浸式体验里面，我们除了回顾400年来的这些古迹之外，我们还让大家看到了从以前到现在的台南这些年来的这些演变，然后所以变成说我们利用一个时间跟空间的维度，从400年前的台南一路回顾到未来的台南，我们发出一个讯号，告诉大家说未来的台南应该是长成什么样子。然后结合了比如说跟台南有关系的这些音乐人，然后这些文化古迹的内容、自然的场景，融合在这次的科艺之旅当中呢，希望大家更认识这400年来台南的变化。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看到我们台南跨世纪科艺400科艺之旅哈，那充分显现了这个我们用一些科技可以从我们过去回溯过去，一直到看到现在，一直到展望未来。那尤其是对自己的名字来做藏头诗，我相信很多市民，我觉得一定会觉得很新鲜。好，那用自己的图像来经过生成式 AI 来做成这个古代的或者是一些相关的戏剧人物我觉得也是蛮好玩的那所以说欢迎各位好朋友福老西大的带小的亲子，不管是到和乐公园或者来这边观赏我们一些跨世纪的这个科艺之旅，我觉得其实都是非常好。那我相信在展期期间一定能够让很多市民朋友留下深刻印象。那不管是在哪一个在货柜屋，或者在这个裸视3D 每个小时表演4次，这些都是会让人很开心、很惊艳的。欢迎大家来到和乐广场观赏我们跨世纪科艺400之旅。2024台湾灯会在台南，2月3日到3月10日，邀您一起来台南赏灯。大家好，我是杨春怀，欢迎收看1月30号礼拜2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2024台湾灯会安平灯区将伫2月3号盛大点灯。市长黄伟綽30号带领新住民朋友到店向市民介绍新住民灯区，邀请大家来参观精彩异国文化。点亮星光，来个台湾新住民灯区，欢迎你。2024台湾灯会伫台南，为展现多元文化共融，市府特别伫安平台南4百灯区精心策划新住民灯区，其中包含新住民文化特色甲人文亮点。目前伫台南市大约有3万多名来自世界各国的新住民朋友，为了完整呈现新住民灯区，今年邀请到4位艺术家策划布展，希望互民众体验到新住民的生活甲感受，更在单位当中进行文化交流，体会互相文化差异性甲共同点。在对于新住民也特别有一个灯区来展现他们各地母国他们的文化以及他们的特色。那台南目前在台南是有36000名新住民来自各国。那我们今年特别有礼请4位这个艺术家来对于新住民灯区来做一个很好的规划。
那也能够让我们新住民的朋友体验一下台南以及台湾的热情，那也来看一下我们灯会的这个传统。那同时呢，也让我们参观灯会的朋友能体会新住民的文化特色特质哈。那也可以做一个相互的文化交流的动作，这个是让我们非常非常开心，也是我们特别开辟新住民灯区的一个用意跟目的。那也希望2023台湾灯会安平灯区点灯之后美不胜收，欢迎大家一起来台南走走逛逛看看咯。民政局表示，这次新住民灯区总共邀请到4位艺术家，分别为在台湾有着新住民身份的叶海蒂、来自日本的工藤正秀、菅野麻衣子，以及印尼裔荷兰籍 Dodok Sasino， 因运用族群文化、在地素材、地方色彩等元素进行艺术创作，并透过作品串联起来自其他国家的文化风情，打破职业语言、文化甲价值观，以此展现新住民的热情甲努力的生活态度。新住民灯区展期为2月3号到3月10号，欢迎国内外所有朋友在灯会期间做伙来到台南欣赏灯艺创作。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一年一度台南新华年会大家将伫2月2号登场。到时会有170台的美食伴手礼，甲精彩的表演以外，市府还阁推出抽奖活动，大家千万唔通错过。已经迈入第13档的新华年会大家已经成功营造口碑，成为过年前知名的活动。市府30号盛大举办记者会来宣传。对2月2号开始，除了有170台美食伴手礼，甚至办桌料理的选择等特色单位拢有，要民众一摆满足。加上精彩表演节目，让人相当期待。市长委贴嘛亲自到场为活动代言，希望拼人气、拼买气，有个再创2000万的业绩。一个汽车，油电混合车，100多万的所以足侪大奖等你来抽所以你会当不但来新华年货大街消费，会当参加新华年货大街抽奖，佫会当参加咱的这个台南购物节双重抽奖所以伫遮欢迎大家来节目嘛足精彩的嘛有足侪好的表演，欢迎大家来，有食佫有掠，佫有通看。今年新华年会大家对2月2号到2月7号，同款伫新华老街周边登场，要互消费者好买、好耍、过好年。台南新闻古文吉采访报道。日本熊本市议会议长田中敦郎30号拜会台南市议会，由副议长林志典代表接待，除了参观艺术厅了解艺术运作，也甲多位台南市议员就农业、环保甲科技进行意见交流。有着日本熊本市议会议长田中敦郎带领6名的访问团成员，上午拜会台南市议会。有着副议长林志典甲多位议员共同接待。副议长林志典致辞时，首先对着这个月初石川县的大地震表示关心甲慰问。另外，针对2017年熊本市议会举办第3届台日交流高峰会，熊本宣言全面支持台湾对国际社会贡献，表示感动。台南市议会要对日本石川县能登地区在本月1日发生7.6地震，表达本会深切的关心及慰问之意。2017年时，熊本市议会所举办的第3届日台交流高峰会，当时发表熊本宣言，全面支持台湾对国际社会的贡献，至今仍记忆犹新，非常感动。副议长林志典进一步表示，因为熊本的半导体产业发达，一直有日本的四股称号，加上台积电熊本厂嘛将伫今年底来开始量产，整个产业甲台南科学园区类似，因此双方伫农业、环保甲科技等领域嘛互相来交换意見。熊本市議会を代表いたしまして一言ご挨拶を申し上げます。仅代表熊本市议会向各位致意。改めまして、林副議長はじめ、台南市議会の皆様には、熊本市議会代表団を快く受け入れていただきまして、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首先感谢林副议长带领台南市议会的各位，让我们来这里参访。また8年前の熊本地震の際におきましては多くの支援をいただきまして、おかげさまで、この熊本は復興の道を歩くことができておりまして、多くの市民が依然と変わらない生活を過ごすことができております。8年前熊本地震的时候，我们受到许多人的帮助，在此致上谢意。熊本目前复原情况良好，多数的市民也已经回归日常生活，非常感谢。因为台南市议会将伫今年7月要来举办第10届台日交流高峰会，会中副议长林志典嘛诚恳地邀请熊本市议会议员到行做伙来参加，最后双方嘛并且互相递让纪念品，并且做伙来翕相留念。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会计师公会甲立委王定宇合办年终冠冕活动，今年还佫加入德高处联合奖，加起来总共捐赠5000公斤，将送予东区甲南关线各长辈的共产据点。连续8档由台湾省会计师公会甲立委王定宇合办的年终送米的活动，上午伫王定宇东区的服务处来举行。由会计师公会副理事长吴月峰带领公会干部成员出席。另外，今年还佫有德高处联合奖的主动加入，两个单位总共捐赠5000公斤的白米，将分送予东区甲南关线各长辈共产的据点。我个人是充满感谢哈，连续8年的时间，我们会计师公会在岁末都会提供白米，那由我当作媒合，那我另外一面也从各地方找到有社区关怀据点、有老人共餐的社区或者里长办公室来做媒介的工作。那今年增加了东区德高处的仁和宫，所以总数的量达到5000公斤的白米。透过捐赠者，然后来让这一些照顾的据点能够把我们地方的老人或者比较辛苦的家庭能够得到帮助哈。我都说这是一个爱心的供应链，提供白米的不管是会计师公会或者仁和宫，他们是把爱心捐赠出来，而在末端的这些等于是爱心的供应商一样，这些里长、社区理事长照顾着在社区里面的长辈跟独居者哈。那这样子一个关系，可以让各个社区不只感受到爱，而且实质照顾到这些人的生活。他们会在每一天供餐来供应餐点，所以这是一个善的循环、爱的循环。那也持续做了8年。那今年因为卡到选举，我特别把它选择在选后来做，让这个爱心活动更纯粹。它就是一个帮助各社区据点的活动。今天这一场白米捐赠啊，就是我们其实会计公会的一场公益活动的一环啊。那这几年来，我们其实看到王定宇委员在我们台南地区深耕基层的实力，所以我们会计师公会就搭王定宇委员的便车，将我们会计师公会所募得的白米，透过委员的协助，分送给各有需要的协会还有里长，他们来运用来做共餐的服务。那所以我仅代表台湾省会计师公会谢谢我们王定宇委员的协助，谢谢委员。可以在这次建教能够有这个平台帮助到有需要帮助的人。那这次是我们第一次跟委员参与这个活动，那也很感谢这个前辈跟长辈们可以这样子帮助八年，让我们有一个学习的方向那也希望说我们仁和宫在东区这边在竹高厝这边能够去帮助到更多的需要帮助的人。受赠单位除了南关线甲东区国立实际种树共产的据点、社区发展协会，甚至还有北区甲麻豆等，总共120个单位。其中东区后甲社区嘛代表受赠单位来致谢。尤其看到今年还有庙宇的加入，希望未来有更较侪单位共同来做爱心。一个人做善事不了不起啦，没有什么了不起。可是，一群人一起做善事，这才是我们真的，觉得很宽慰的地方。尤其是又能够看到下一代的年轻朋友们一起来参加做这个善事，我非常非常的开心。那我们只是一个心愿，希望我们有一群人一起来做善事。那么另外一群人就是我们照顾的长辈，他们能够活得更快乐。
更安心哈。尤其是今天我特别要代表他们来谢谢我们2个这个单位给我们这样的一个资源，可以让我们呢发挥更好的一个照顾长辈的一个力量。立委王定宇除了感谢台湾省会计师公会8年来爱心无中断，加上今年还有东区德高处联合宫年轻族群的加入，有了新族群的加入，希望未来8档、16档嘛用的持续，福管北美的活动永远袂来中断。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港建庄200档，台南社大台港分校特别发表以在地食材为主的台港宴，同时以歌诗唱出对土地情感，呈现人情味甲文化味。台南社大台港分校作曲班师生，伫13殿地港古厝前，用歌声唱出台港的歌诗。一人人的三把鱼仔收成真正好，排水山的头早一天开始。结合台港地方知识，发展一村一庙一家团，为台港家乡写歌，以台语创作台港新曲。另外，台港料理班师生创意发表台港宴，请来大头菜蔡水生操刀，烹出10道新料理。这菜单是用以我办桌总铺师的经验来以台港这食材就去边境分配设计出9道无共款的物件大部分大部分嘛是以咱遮在地的沙白鱼为主。安尼包括沙白鱼的鱼皮嘛会做起，腌菜嘛会做起。以台港在地食材沙白鱼结合破报纸、毛豆、西瓜面顶，同时烘焙班也烹出台港建庄200档的平安饼，卖伫过年前，互大家食到在地好滋味。过节的年其实毋是欠食，是大家欠迄个人情味，欠迄个文化味。所以咱若过年会当用咱在地食材来料理咱在地的这个新滋味，特别是讲咱会当家唱家己的歌。做伙来食一顿饭，食一顿团圆饭，来做伙来唱歌，迎接咱平安的台湾年。发表当天，副市长叶铁山、文化界人士兼在地社团，拢斗阵来食这顿团圆饭。除了替过去一档台港建庄200档的活动做感谢以外，更要伫新的一档继续互在地文化发展落去，找到更较好的环境。台南新闻小块采访报道。因这2024年同时庆祝台南400，除了有台湾灯会以外，伫咸水坎新营也有活灯港灯节以及曝光节。除了展现无共水域的风貌，更会当欣赏到地方文化。亲戚都请按。2024活灯港灯节正式开幕，由台南市长黄伟綽亲自启动。以灯笼、花舞、空观众手打造水上剧场，接落来由人气创作歌手魏佳莹、人气歌手孙盛熙开唱，将现场气氛带到上高潮。开幕典礼是在水域当中表演，这个是台湾第一次把官将手带到这个湖面上表演的。月津港灯节一直以来喜节利用水域所创造出来的灯节，10几年来有效地带动了我们盐水的文化观光。今年活灯港灯节以梦想将近盐水新世界为主题，打造艺术新创巷弄顶5大展区。作品多达66件，包含写歌活动、有居所为创作，展期为期37天。台南这个美丽的城市，不仅获得了 CNN 推荐成为全世界2024年最应该去的景点，也受到了国家地理杂志的推荐，全世界2024年30个最酷的景点。因此呢，我想其中他有提到台南的灯会，以及台南的盐水风炮。那风炮是动态的，那我们月津港灯节是非常静态美丽的。除了咸水活灯港灯节，伫隔壁的新营也首度举办曝光节，运用天鹅湖的乌面波动特色，展出高件作品。同时，新营文化中心也有知名艺术装置展，互客家暗暝更加水。
台南新闻综合报道。号称全亚洲上大邮轮地中海荣耀号展开为期3个月的13个航程，首次出航就吸引5000名游客来体验。白色外观、巨大豪华邮轮停在基隆港，它是号称全亚洲最大邮轮地中海荣耀号抵达基隆港。船上2200间的客舱，搭配奥地利水晶打造的大厅，船上还有 F1 赛车可以拍照，超级豪华设施。一开始没有想到是这么豪华的邮轮，然后进来之后其实蛮惊艳的。然后目前感受下来还蛮平稳的，可能再看看出航的状况。但是如果是带一家人，很适合在这边休闲，因为就大家都在一个空间里面，然后各自玩乐这样。玩累了，还可以来户外游泳池、滑水道戏水。游客形容是海上度假胜地。刚刚有一个那个小圈圈的地方，就很适合自己，就是可能情侣啊，或者是一些家人，然后可以一起在那里泡澡。然后我觉得算是一个比较有隐秘的地方，然后跟其他的就是开放性设施不太一样，这个比较就是可以自己享受自己的时光。来到餐厅，边桌服务，精心的餐点摆盘，宽敞的用餐环境，让游客尽情享受愉快的度假时光。搭船还有个好处就是，我们那个旅行社的朋友告诉我的，就是搭船呢没有公斤数量的限制，也就是说，我如果要到日本这个Okinawa 采购的话，我可以有很多公斤可以带回来，但搭飞机就没有办法了哦。这是我选择搭邮轮最主要的一个喜爱，这样子。地中海荣耀号展开冬季首航，以基隆港为母港，展开为期3个月13个航次，沿途将会停靠日本冲绳和宫古岛等地。游客不仅可以体验船上的丰富设施，也可以下船到日本当地血拼购物。台湾人特别喜欢去日本，然后去买日货，然后搭邮轮最大的一个方便点就是，你没有所谓的行李公斤数限制，没有行李件数的限制。我曾经就是在几年前看到客人，不管带水波炉，甚至还带那个很大的那个液晶萤幕，液晶电视机，60寸的电视机一样，用小拖车把它拖回基隆港。所以基本上这个跟那个搭船就不一样。那东南亚国家因为本身在台湾出发的坐飞机的产品，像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印尼，那个本身的单价就不是太贵，都1万多2万，就疫情以前啦。所以相较来讲，他们就认为说，我若一样的钱，我花2万多块，那我还不如去2万多3万多，我还不如去搭邮轮去日本或是去韩国。解封之后，国人到国外旅游暴增，机票、住宿都喊涨，邮轮票价相对便宜，业者看好邮轮市场。飞机旅游已经开始在起飞了，可是因为它目前的航班跟运力还不足，所以而且它现在的那个票价也涨得蛮多的，所以相较于邮轮产品来说，它的价钱算便宜的，所以非常多消费者，而且等于是被封了3年，然后这次又是以基隆为母港，又是首次最大17.2万吨的大邮轮进来基隆港为母港，所以我们尤其在农历年前那2个航次，非常早就整个就完销了。1时代邮轮复出，基隆港邮轮进出在线，搭配春节过年航次，业者提供豪华服务，全力抢攻邮轮市场商机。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高雄后亚商圈有南台湾股份部的称号，过去是上热闹的所在。随着时代变迁，新高雄车站也将要完工。地方商圈期盼市府会当重新带动南高雄的商圈经济再现繁华。这里是有小5分埔称号的后一商圈，是高雄在地最大的成衣批发集散地。过去这里是高雄车站周边采买逛街的好去处，但随着铁路地下化、后车站的拆除以及周遭道路环境的改变，这里的人潮已经不如以往。后一商圈是南台湾最大的成衣批发市场，也是我们南部最重要的一个经济一个那个货源供应基地哈。那我们后一商圈从80几年的时候在这边聚集成一个最大的一个市集。那随着车站的改造哈，那对我们商圈整个环境有很大的影响。
包括停车场或车上的停车场的撤销，那9路的重建那停车格减少了非常多。不管是厂商还是逛街的民众，停车都是一大需求。但是配合高雄车站改建以及9路路的道路环境整治，周边的停车场被纳入改建工地，路边的停车格也只剩下寥寥无几。停车的困扰是导致整个商圈不如过去繁荣的其中一项主因。那对我们这些从外地来补货的店家，它非常的不方便。那不像一般的零售，它是一个逛街那个消费的模式。那我们商圈是一个批发零售，它需要一个车子临停在店家，那载着货走的一个经济模式。过去市府希望打造高雄车站周边商圈1树6横表参道计划，已经过去了几年，但是计划进度依旧令人泪目。在地商圈满怀期待的高雄车站完工，也希望市府能够兑现当年承诺。这个新火车站建成，我们是带着很大的期望，希望带动我们周遭一个经济的发展。那过去我们市长讲的表参档，我们是非常期待。这2、3年来，我们看到这个进度几乎是0。那我们对市长这个竞选的承诺，我们还是有期待，希望这个带我们商圈有一个不一样的改造。因为这条表参道是我们高雄市最多商圈的中心点，从最南的3多商圈到最北我们后一商圈等等，有7、8个商圈都在这一条线上。那我们很希望市府很重视的、积极的做这一条表参道的计划。围绕高雄火车站就有8大商圈，但是随着时代的变迁，已经不如以往繁荣。配合车站的即将完工，表参道计划可能是重整南高雄商圈的一大关键。记者苏安君高雄报道。感谢你收看1月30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杨春怀，咱再会。